有人說我們這個是全世界最大的卡拉 OK 廳，包房。係咯，真卡拉 OK 包場。真的。空氣又好。不過我去過馬來西亞一些音像界的朋友，他們也很喜歡，也是在中間沒有那麼大，大的廳裡面，在那裡聚會，好了，差不多的時候呢，11點左右就推一個燒豬進來砍燒豬。馬來西亞有這樣的習慣嗎？燒豬啊！整隻燒豬入嚟啊，到咁上下咧就斬燒豬食。係啊，好一隻咁樣，係成隻肥肥仔啊嚇。馬來西亞都中意咁。中意係啊，佢馬來西亞同香港好似，喺呢度廣東一定好似㗎，係啦。我哋好中意唱卡拉 OK， 唱粵曲。好，90年拍的，是33年前拍的一個我唱的一個這個 MTV 啊樂曲的。這個場地是在東莞一個河邊那個珠江邊裏面拍的一個跳海，去找那個飄紅啊，飄紅姐啊！飄紅姐啊！愛我力啊飄聲世啊，依舊人尋舊愛，途見碧海潮來，望乜是飄紅啊姐，佢早已飄啊飄入莫家園，福家來，莫不是飄紅啊姐，佢紅到龍王青啊佢入水底燈啊台，愛似真人，萬換千夫。不見有人應我一聲，哎呀和尚我愛啊，哎呀又我似真人，俾個濟公還壓他。路嚟幾寸，仲加多隻幾口青菜。哎呀天啊天，我嘅苦為誰來？總是受萬分之害。惆悵話良拖，自福為分嗰一段盲目愛16歲姑娘大姐，
加一歲小童試問18年來，你話誰等待一個珠黃人老啦，一個正話情竇初開，最慘一個生死明了，一個又夢於故來我去尋對唱，佢有佢抱恨流在佢做就我共秋時，全部都只有默着恨與愛，空姐愛也夫帶近水一流堂，可是愛非所愛，難行愛一個又怨一個又愛放心抱有18載恩愛，佢妻算伴在工作越老天注視，笑中淚滿腮，愛我生18載，對野他終於兩愛，不知當他為我弟妻房，為愛常重愛，天父愛，此心轉向流妹望，誰了情侶也知內裏莫肯對我變態特非愛，良緣是惡緣，我恨至愛，孤道情淚付我之愛，孤道朋又奪我所愛，愛我情深如死，頓走年台，不如